挪威，一个被称为女性天堂的国家，在这里没有所谓的重男轻女，女性可以和男性上同一个厕所，睡同一个寝室。不管是国际领导人还是水电工，女性呢也都能一一胜任，而男性更是以做家务、带娃为荣。不觉得这全是女性的义务和责任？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今天球哥就带大家来了解了解。挪威位于北欧半岛西部，与瑞典、芬兰和俄罗斯接壤，国土面积约为38.5万平方公里，人口约550万人。我国还有不少人的潜意识里呢，还觉得男人就应该在外赚钱养家，而女性则在家相夫教子，认为照顾好孩子、做好家务是女性分内之事。然而在挪威，你走在大街上就能看到，几乎大部分带娃的都是男性，带着孩子做家务、做饭。在这里，男性照看孩子的时间要远远超过女性。因为在挪威男性看来，这些都不只是女性的事儿，他们有义务和责任。事实上，作为全世界第一个颁布法律来保障男女平等的国家，挪威在平等这方面呢，可以说是打小就开始培养。从上幼儿园开始，没有一个人会说男孩要有男孩样，女孩要有女孩样，男孩就得爱运动，喜欢机器人，而女孩只能穿裙子，抱着洋娃娃，性格呢还一定要恬静。在挪威人看来呢，只要他们自己喜欢的都是好的，不会因为男孩喜欢洋娃娃，女孩喜欢机器人而遭到各种取笑和霸凌。也是在这种环境下，等长大后呢，男人当奶爸，女人自己动手换轮胎，也成了天经地义的事情，不会有人在旁边指指点点。挪威的平等不仅体现在男女生上，甚至在社会福利上也有所体现。众所周知，挪威是个高福利的国家，而有不少福利呢都是为母亲和孩子设的，比如说产假。在挪威，要是女性怀孕了的话，就能享受49周的全薪产假。如果愿意只拿80%工资的话呢，还能多享受10周假期。另外，虽然父亲不需要生孩子，但是也有12周的带薪产假，而且这一系列的资金呢都由政府提供。除此之外，挪威政府还要规定，从孩子出生一直到18岁成年，每年都能领取到11640克朗的育儿补贴，换算成人民币大约为7600块。如果是生活在极地地区呢，领取金额还会更多些。而在挪威，孩子只要满了1岁就能送到幼儿园去，目的就是为了能解放女性，让妈妈能安心上班。而这种幼儿园的费用呢，也不算高，也就几千克朗。这对于人均收入5万克朗的挪威人来说，根本就不叫事儿。当然，要是1到2岁之间呢，父母想自己养着也没问题。政府每个月都会给父母发放6000克朗的补贴。这种从产假到入幼儿园几乎是无缝衔接的情况，是因为有研究表明，这种方式呢，有利于母亲重返职场。毕竟生完一个娃后，被带娃各种事情牵绊住手脚的母亲，在与社会脱节好几年的情况下，想重返职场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此时的他们也只能不得已的待在家相夫教子，甚至还有可能患上产后抑郁症或者是焦虑等疾病。而在挪威就基本不会出现这种情况，一切呢都会有政府来兜底儿，也难怪挪威会被称为是女人的天堂。挪威的男女平等到了什么程度？不仅共用一个厕所，甚至呢还会有男女同寝，因为在他们看来，这是男女平等的一种体现。但说到底呢，男女还是有别的。为了平等做到这种程度呢，大可不必。我们在学习的时候呢，也要取其精华，去其糟粕。就比如说同工同酬，在挪威呢，他们是没有所谓的职业刻板印象，没有搬砖等苦力活都是男性的专属的概念，女性也可以去做。他们甚至还会觉得自己能做的比男性还要好。像是政府部门也不会戴上有色眼镜，只要能力足够，女性一样能挑大梁。有数据显示，女性在政府机构里的占比甚至要比男性还要高。在薪资上，挪威也在推行男女同酬。2017年，为了能达到薪资平等，挪威男足呢就主动降了薪酬，从516万人民币下降到了476万，而女足薪酬呢则从246万一路暴涨到了476万，最终达成持平。更有意思的是，挪威还规定了女性到了一定年龄也要来服兵役。根据挪威的调查报告说，因为军队还是有以男性为主导的思想，搞得女性都不来当兵了，所以他们就想着用义务法案多招点女性入伍，来改变这种陈旧的思想。而挪威也成了所有北约国家中唯一一个要女性服兵役的国家。另外，男女同寝也是由挪威军方提起的，理由呢也相当的奇葩，说是这样能有效的减少性骚扰的现象。虽然有点离谱，但为了男女平等，挪威做出了这么多的改变，也确实给全世界当了一回表率。相信在未来一定能实现男女平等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给你发财的小手给来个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